只有你曾陪我在最初的地方，只有你才能了解我要的梦从来不大。同样在香港开唱的还有刘若英，这也是她出道22年以来第一次在香港开唱，整场演出也延续了她一贯清新文艺的风格。唯一不同的是，整场演出刘若英都用广东话在串场。因为如果讲普通话可能有气质一点点，我讲广东话有一点搞笑。